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嘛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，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嘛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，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嘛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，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嘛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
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吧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吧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吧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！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吧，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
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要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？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吗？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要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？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知道，很快就到。刚刚送完货去荃湾吗？你不要催我了，很快就到。就这样。弟弟，什么事？哥，我有事想跟你说。你想说什么？一位，你今天不是要上学吗？你是个大学生，又逃课。不要一听到我的声音就说读大学好不好啊？哎，为什么不能说？能读大学多厉害？难道要像我这样吗？从早到晚当苦力啊？哥，我很不开心呢。哎，先不要说了，我在开工。那晚上我下班买几样小菜喝啤酒好吗？哥，喂，先不聊了，就这样，拜拜。